哎，我也想到了，好像之前在《生活》杂志上，莫言老师还有一个作品非常适合来表达今天的这个莫言老师给余华老师颁奖的情况。你说说。老师，您能猜到是哪一个吗？我猜不到，你说吧。15年、30年前的一次长跑比赛，啊，到今天还在比赛过程当中。余华根本不是我的对手啊！从来没有形成过威胁，对我说，从来没有形成过威胁。嗯，就是在鲁院的时候有过一段，就是他老在他在我那个旁边，就是写东西啊，就是那个笔磨擦的这个纸太响了，也影响到我的思路。那一段威胁过，后来毕业以后就构不成威胁了。